嗨，对，我还没下去。我们要对，下去啊。拉一下。啊，我都拉了。是。Hello。今天是开心的礼拜一。外面在五月天演唱会，外面在五月天演唱会，我们在这边开台，外面在演唱会哦，听起来蛮开心的、啊，蛮开的。算呢，哇，你知道我家这边地板有点震，这样很棒哎，这样很赞啊。哎，不用特别花钱去塞在那边哎，对、啊，还可以听到他们在那边喊。我不知道你有没有听到，应该没听到吧？没有。我听到那也太大声，外面喊的。我听外面喊得很开心呢，林俊杰，林俊杰，喊出来了，喊林俊杰，林俊杰，俊杰是跑错场了，没错，林俊杰，我爱你，小顶太夸张了，走，超级好笑，喵。让我等一下下，慢来。不管怎样，我要先说，我是个聪明的小熊猫，我收到讯息，笑死！你很聪明，所以我要给你一朵罂粟花。哎呦，你被子弟吸走了。坐好，同学，坐好，坐好，坐好。那怎么有条鱼在那边跳？不要。跳！我也是聪明的小熊猫、啊。我也是聪明的小熊猫。我也想当聪明熊猫。好，今天呢，哎，我先点，上课喽！耶！我忘记开台了，等我一下，等一下。还没上课喽！耶！上课喽！是不是有点紧张？对，有点紧张。今天呢，怎么烟火？今天呢，要上课啊、哦。对对。不过这个课呢，自己都有课。请各位自己去探索了啊。啊啊！今天是生物，有没有主题？你们有没有主题？你们要想自己去探、去发掘那个我们的课程是什么的样子啊？这叫重新课嘛，对不对？重新课啊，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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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校长，我都懂你啊。校长，我有点迷茫啊。好了，那今天就自由活动啊，自由活动。对，那就自己探索。这到底是自由活动呢，还是啊？你要去做什么事情？你要干嘛？有什么？我想要选一个，我们有没有？其实我们高校这么久了，是不是都没有一个班长？哦，你想选班长哦？想选班长，我们大家可以准备一张纸，然后匿名投票吧，就直接写说你觉得谁最适合当班长啊？啊，可不可以让我们可不可以直接说我要投 BOBO 啊？讲出来一点都不匿名了好吗？一点都不匿名。我今天都在求你啦。然后我们班长呢、啊，就是每次有没有就是要先点名，然后还有检查服装仪容的部分啊，这样子啊，可以吧？嗯、那不是东西在做的事吗？没有，就我们只有九个人，不要这样子。那个不是包包在做的事情吗？是宝宝做的事吗？啊，我会把那个箱子跟漏斗有没有放在那个讲台那边，大家可以自己投票啊，自行投票的。我们绝对是公平、公开又公正啊，那个啊哈，哎嘿 ，OK， 没问题，那次了，所以啊、好，所以今天多了一个投票的环节，没错啊，我们九点半 OK 吗，校长？啊，九点半是，对。九点半好，可以。我以为你要说九点半是不是好不行？好，我很难过。欸、不是要值吗、啊？我要先去买彩票。啊、买三号，买三号。没有三号，我觉得三号连中二了。没有，差不多了啦。我觉得运气用的差不多了啦，老师。今天我要把我的十九号抢回来。我随缘的啦，我好像都是投二一跟二五的样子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对哦，等一下哦，重置。啊，重置。重置。钱包。重置了吗？哎呦。有。
好了，难得看到哈基在他的游泳池钓鱼。哎、欸，不要偷看我钱包是谁，直接挖走啊、哦、啊！直接拿这里面去买彩票就好了。没有了，你看这是 MOCO， 你看尊重 MOCO MOCO， 哦，那就不是你的箱子了，那就不是我的 MOCO 箱子、欸。哦，我的 MOCO 箱子，你为什么拿别的箱子？不就很 OK？ 哇、啊，不行，这样不行，是我的。他里面写名字了 ，Moco 都会说你跟他是塑料姐妹，我懂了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啦。他对我塑料，又不是我。哦哦哦，对对呀。喵、哦。刚刚有没有想打人？差不多快了。差不多了，全都赢了。该打了，该打了，还犹豫什么？先打燕妹看看，会不会又是今天跟燕妹有关？好了。耶、yeah ，换了吧。哎、欸，投票箱嘞，等一下，投票箱嘞，要多久啊？等一下，我看看不是要匿名投票，啊、搞得都不匿名了。骆驼是这样做。哦，有人发呀！你不投票，我还想弄投票箱啊。我刚突然忘记骆驼怎么做，我做出盾牌。你是不是模组玩太多忘记？你做盾牌，做盾牌。啊，那个铁砧我很穷，没铁。铁砧商店何必有啦、哦？没有啊，就大家自己写好名字再拿来就好了，不是吗？头尾套装，其实应该还好吧、哦？对，可以也是可以。我好聪明哦、嗯！谢谢。我也想当聪明的小熊猫。跳、哦，快去快去快去！跳，哎，那个你要不要来我砍一下？我砍一下，跳，砍一下看会变聪明。对，打一下头，砍一下变聪明。欸、帮你 reset 一下。我觉得这个大家都想投他。没有啊，我觉得这个大家都会想投他的。投胎不用说了，投他还要投胎了。哎呀，从投胎也是搞到你就、欸、那个要不要砍掉重练，说不定就超聪明了。哦，很可怕。对，拿一把人生重来枪给他。哎呦，能力重练，能力重练，有了。你箱子上面先放东西挡着吧。箱子上面放东西。对啊，打不开啊。那我放个金矿好，会不会有人挖走？哦哦，不会啦，金矿谁要？可以换东西呢，赞。换什么东西？换钻石啊，八个可以换钻石啊，八个，赞，对啊，换一颗，八个，哦，一小，什么？真是打这么多颗，搜查钓鱼徽章。啊！钓鱼，最近要钓鱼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对不起，没有这东西，没有这东西，对不起。我要去钓，我要去钓鱼了。谢凡，所以难怪他记得钓鱼哦，懂了。我就想说，没有这东西，没有这东西，真的。谢谢，来不及了，念出不来了，还念出来。我们重来。可是也很诚实，可是不得不说，你们没讲，我真的搞不好会没发现，因为平常根本不会在上面钓鱼啊。对啊，我也是上面在钓鱼。对啊，因为钓鱼就画面就一直都那样，我突然不会想钓。没有这东西啦，哎。哎呀，既然是钓鱼，要不要睡觉、啊？那叶妹好烦啊，一直钓来钓去， oh. 我要去睡觉了，吵死了。我躺好了。哦、oh. oh, ，我要当第二个。哎、欸，哈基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，没关系，我已经预料到这种状况发生了。没有啊，繁星，你是好同学。你下次要先写说，嘘，不要想出来。物品的名称就要讲，后面挂号秘密。然后他就把他那个什么钓鱼徽章挂号秘密直接念出来、哎。哎，对，我的话就很诚实。哦，我很抱歉，它上面有写一些内容。对，它上面有写一些内容。我很抱歉，谁还没睡？哦，我不想睡，因为等一下我要打夜妹。哦，你居然要刷夜妹哦？我想解一件双雕。哦。那你等一下要解的时候可以离家远一点。那代表就只能那个呢。哦。哎，他说，嘘，当你看到这个，不要讲出去哦。哦，你先讲出来了。啊，完了，我第一个就掉到了。而且很重要，我也是刚也是第一个就掉到了。哦，是第二个。哦不。他说很重要，还讲了三次，
结果还是有人讲出来了。你是怎样啦？好好，我离开，我离开，我离开。哦不，是有人卡卡的吗？我就很抱歉了。知道，我觉得我要去做别的。你要做什么？哦哦哦哦哦，打怪喽！我不要。啊、我要先看一下第一个的到底是什么，我很好奇，好奇，我好奇宝宝是你，哦、是哦，哦，我以为是什么，我打到一颗石头，嗯，自己写的找不到了，巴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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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还有什么东西有可能会有？今天是不是一直少一个声音呢、啊？酱油吗？对对。睡着了，酱油、哦，睡着哦，我没开麦了，开始。我想说，我想说，一直好像少一声音哦。Are you sleep？ 你睡着了吗？我有讲话，而且你们还完美的接我的话，真的假的？比如说什么？好奇，我就说，哎，凡心说钓鱼哦，然后就有人接说，凡心在钓鱼，这样子。哦哦 ，OK， 假的啊，这个没有啊。啊，我以为这个骑士，骑士，我感觉这个会有。我刚打很多，没掉东西。等我一下下、啊。你说看有没有其他彩蛋，是不是？有问题，有问题，好的，慢慢来。嗯。哎、欸，不要再咬我！咬你耳朵？太愉悦，咬耳朵了。还是那个啊，我去看看那个好了。嗯，那不多的。我今天要成为一个钓鱼仔。我们要设身处地这样，我们要成为一条鱼，就不知道是被钓向了，化身成一条鱼。你是说那英的歌吗？化身成鱼，一条的鱼，是这样唱吗？怎么什么歌都会唱啊？那是默吧？那是为什么这样唱？这听起来怪怪的。没有，它里面有这句啊。是，但是刚刚那个调调好像怪怪，你的他就只是他就只是纯粹走音的概念吗？等一下，哎呀，走音的。你要说，有人说过你唱歌很好听吗？这样子，没有哎，没有哎，那你还唱？哈哈哈哈哈！太过分了，好坏哦！我就看一下那个假，今天原本是受邀去那个五月天演唱会哦，有哦哦，其实爱怎么爱怎么去，没有，因为我真的太忙了，这轻松哦哦，所以是怪我们这个活啊，对不起，大哥啊，大姐，对不起，大姐，不是你们。我是说，哦不，对不起，我们的问题，你不要，对不起啊！我刚刚已经讲出那个了，你还这样子，哦，对不起啊！你再重新再讲一次，我只是非常注重我们的活动，有没有啊 ？Yeah, you know, we are. Yeah, I don't know. Yeah, you, yeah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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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ou, yeah, you. Hey.Hey, you. 不要再 hey you 了，不要吓你哦！哎，这个我好意外，这个动作居然，嗯，什么动作？嗯，哦，你又发生什么事了？啊，加油！加油！你自己说不要，你自己说不要，你自己加油！真的是，转移注意力啊！OK, all right, 我。断线，对，化为一条固执的鱼，烦死了！是要不要重整？重整要不要重整？啊，有，没问题了。哦，真的吗？好，那我再去试。有啊，行。我知道盯着哈基看他在做什么事，看着两下，他有什么？没有，我跟你说，我这个活动呢，反正大家都已经知道了，在找东西嘛啊。对呀。啊，这个活动呢，因为我自己知道什么东西，所以这样不太公平。我就等你们大家全部都收集完之后，我的平均值好不好？我拿平均值。哇，好。哇。酷啊！谢笑的进不去啊。酷啊！小心出来。哦，拿到一个了。好，你怎么又拿到一个？加油加油！你们加油！你们加油！牛什么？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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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干嘛？你干嘛？你干嘛？哎呦！
我跟你们说，哎呦，没事。没事，没事。我这很过分呢。可以是在宣传人体是队友，可以提示其他人吗？不行。哦，我知道了。哦呀，要说没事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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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哈哈哈哈哈！是谁？浪费吗？你是被影射谁呀？哪个？没有，就是对，听到这种的就嗯嗯嗯，对。他是不是绿绿的啊？哈哈哈哈哈！这还蛮新世界的，我的天哪，我要疯掉了，我被勾勾带啊啦！哎，我勾勾带，这会不会有啊？不是啊。我觉得蝙蝠可能有啊，你们这么多人都在楼下了，哎，哈，万九桃，好了，给你，哎，我刚刚讲什么？讲什么？石头啦！就只是个石头，为什么那么开心？哦，只是个石头。我刚刚以为是伍佰老师出现了，吓死我了。他可能是两百吧。哦，伍佰老师，一千。哎，之前有很流行这种东西啊，就是这种冷笑话，不是吗？你说伍佰打九折这个东西吗？对啊，伍佰。我现在想，我现在想到五百，就想到那个2000块红包，然后4500张，超过分的。哎，啊，不是，歌星叫李九哲啊，所以是五百打九折那个啊。500打9折。哎，还是进不去哎。为什么？拉面从他也没有。你拉面拼哈进听不到吗？嗯，对啊。你看哈进有没有亮亮？没有亮。重开拉面是重开哦。就是它的那个开关，有没有啊？我开关关很多次了，开关是尾数141那个哦。呀，有啊，他刚有没有进来啊？对啊，对啊，有啊，141亮的啊。哎，那个校长，我有个问题哈，啊，就是那个如果啊同一个徽章不小心太多个，是不是也是只能算一个？你看他最后一句啊。好，我看看。不要说哦，我看到了，谢谢。不要说，他说对不起，我刚刚没看到最后一行。你这样子跟某 BOBO 很像，没有，我跟你讲不对，放最后也不对吗？之后就全部都塞在同一句里面，排打到底，超长。没有，这个就是那个啊，就是问题看速读，然后看太快了，然后有时候最后一行。掉这样，就像那个同学说，老师这个是是非题还是选择题？你看题目，这是解答题，答太多啦，这是申论题，出事啊！哎，我没有写过申论题，申论题是怎样？我跟你讲，那你真幸福。哎呦，你对一个校长说你没写过申论题，好吗？啊，下一段完了，没有啦，我写很多次啦，只是。那你很会写嘛，对不对？你很会写，你不会写吧？你很会写，那你可以来示范一下啊。我错了，你们没有没事啦，多练习。耶！你成功了，成功了！现在才在你们第一步哎。You did it! Holy! Oh yeah! 捣蛋！你怎么不要捣蛋？等一下，我刚刚要干嘛？我刚干嘛啊？对，我不知道你要干嘛，我也不知道你要干嘛，我也不知道你要干嘛，你到底要干嘛？我知道你要干嘛，你要给酱油钻石。啊，没有，那个，哎，那个波波，你要汇100万到我户头。我现在是负债，你要我汇100万，我先被银行抓走，谢谢。大家都在趁火打劫。那个钻石的部分，请问？哎，我捡到有人
丢在地板的钻石，不是哦，这么好作业吗？这么开心，啊、对，作业啊。没那么坏啊！我觉得我必须要定一个规则哎。如果把那个下一个另一个座位从哪来的念出来，可能就要那个他那个人他要扣一下最后的阶段了。他那份不算呢、啊，他那份不算。哦，感觉可以耶，好啊。发、欸、给你看资讯啊！等下你资讯，等下没打好。哦，他塞红包，他塞红包给校长。不要打坐标出来，不要打坐标出来、哦。天哪、啊！天哪！反正。就是你这个思绪，就是反正就是你有看到就有嘛，对不对？没看到就没有嘛。问题是说，这个正常人应该是不会乱来的吧？你是对啊，谁是很长的人？所以你不能提示啊，你再提示就没了、啊。只是我很好奇，这个是好吧，好没事。你就理解他嘛，你不是刚刚很厉害？尝试理解中，上面有写字嘛？你看字嘛，对不对？看字。好，逻辑小达人可以。啊，我知道这个作业还有一个目的啦，就是要大家那个做好，确实做好垃圾分类回收。哦，嗯，对，你请不要把垃圾丢在地上啊，像我现在看到地上还是有一堆垃圾、啊。你还敢讲？没有，我跟你讲，我现在都有好好的把它烧掉。连卫全卫生股长就选你了。可是我觉得我现在自己都在做卫生股长的事情啊，我都在到处烧垃圾，烧地上垃圾啊。哎呀，哎呦，是怎么又有垃圾？刚刚谁经过这边？杰克，我刚飞了，没有，你是边飞边丢的，不是我丢的，边飞边丢抓到了，边飞。不要哎、欸，不是左吗？很尖，怪怪的吧？那不是用左的吗？怎么又变爪子、哦？对对啊，对啊，它不是爪子吗？对啊，爪子。哦，到底是爪子还是会、啊？会吗？会吧，不是会哦。会，会会会，不会啊？都没有了啦，该没有了。再见，拜拜。我来了。嘿、hey, ，我真的要勾勾蛋。Siri。Yeah, Siri. 什么鬼？其实我看到 Siri 很开心的样子。Yeah, Siri. 但我觉得我的 Siri 很凶哎、欸。怎样？那时候他就说，哎、欸，我们去找那个加油站。我说好啊，我就说，他就喊 ，Hey Siri, Siri 不理他，他就说 ，Hey Siri, Siri 回来干嘛啦？干嘛啦？好不耐烦啊！好不耐烦啊！Siri 很忙的 ，Siri 很忙。他是不是都一直问同样的问题？他觉得 Siri 很烦啊！这个是有改过了吧？对啊，你问人可以活到几岁？我就说哇，哎、欸，你的 Siri 太凶了吧！然后接下来后面一次问吃的，他就说嘿 Siri 就你又想问什么？你又要问一样的问题了？好像是正常的耶。啊，那个干嘛啦？是正常的吗？干嘛干嘛干嘛就不正常了？应该是正常的没错。哎、欸，完成。哦。我要做残忍的事情。兔子吗？因为我在试东西。哦，试毒啊？没有。你说看看，你说杀掉玩家吗？杀玩家好像可以试试看嘞、欸。什么？口水都流下来了。所以他掉那个东西的几率高吗？你杀中就有了吧？大概不知道是不是做一次就成功，还是要做好几次才会成功？不知道。我刚刚的体感啊，有一些觉得蛮高，有一些超，就感觉好像没有的感觉。对，我也是。对，所以就真的觉得这是超有几率啦。连打两个。哎，你合是两个，我十个。太多了，我七个了，我七个了。我要直接打两只，然后两个。Too much。瞬间感到困惑。
还有那个生物吗？嗯，应该是没了吧？我看那个，我要去丛林喽。啊，你会打熊猫？打熊猫看看。那你可不可以先让我自己去试啊？好，那可能你可能先试。那你不是要反思？你要说他怎么了吗？我 OK， 你先试。我 OK， 你先试。哈哈。啊！你来底下啊！被追了。我来这边玩啊！对，跟各位提醒一下啊！啊嘿！今天在玩的时候呢，稍微观察一下我们村庄了啊，我们的家园啊，我们的家园啊，好。哎，提示就到这里啊。好，没有家园哦。请问有人在家吗？我要看看我们的家。你刚才贪图啊？应该。Hello， 家园。啊？你呀？酱油。家园？你怎么跑这么远啊？难怪觉得头卡。我有说啊，我有说我啊，我可能没开到麦。对，你应该没开。对，这时候没开到麦。对，因为他现在这个是他可以自己调开关啊，我不习惯，关着就忘记开了。那你就习惯他。啊！杰克，你不用去做残忍的事情了啦，应该是没有啦。好吧，你残忍的、哦、你做了，对啊，对啊，是啊，不行，同类要由我自己来，要把我打。那可以找冰远的那一组，那可以找蜜蜂吗？不要打我家就好。那猫可以打养蜂场的吗？那个不是我家的，那个是我家就可以。我哭给你看啊！这养就有了吗？不是吗？养就有啦。那你要先养才能杀掉一只啊？要怎么养它？花花，拿花花，那拿罐罐给他。没有罐罐，你是花罐吗？是托米吗？那是托米吧？花罐，那我就摘他自己家面前的罂粟花去好了。耶、yeah. 啊！你要把我旧锦花拿去给他吃啊？没有啦，就你的路边一朵小花啦。哦、要两朵啦，各吃一朵。哦，要两朵，不然怎么繁殖啊？啊，不然怎么一个人吃就可以生？孤雌生孤雌那个看来是那个呢。哎，我觉得你打了这么大声，他现在睡觉啦、啊。睡屁睡起来嗨哦！你挖一个，你挖一个去地狱，你挖一个去地狱，地狱不会有分白天晚上。他会二十四小时都在上工，对对对，超可怜，就不会睡觉。哎呀，这样子变成那个机器人，好可怜。我跟你一起玩，我跟你一起玩。他的老公啊。对啊，你们找一个有的，这个挖这个你挖的。难怪很多人都想要在地狱生存。哎呦，哎呦呀，地老公真的是苦命了。那要怎么看他有那个啊？里面有蜜蜂。嗯你挖下来的时候它就会有那个了，有提示是不是？它、啊、会不会来咬你？那个解封多而已耶，不是你挖下来如果有成就的话，那、哦、是你没有三只啊。对啊，哦，有喂，好猛哦！そうですね。そうですね。那没有吗？怎么了？在装可爱吗？刚刚那个其实蛮可爱的啦。可以再装一次吗？我也要花花，你拿四朵花花。周围，等一下。为什么这边跑这个？观察周围那个是下礼拜的事哦。哦，可以先看，可以先看。大家来找茬吗？请问会跟上个礼拜差在哪里吗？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谁在一垒，我也不知道谁在二垒。看来是谁误到三垒了？沉入在了镜中的迷那什么迷宫里面，这样镜中豪宅里面。对啊，晋中的豪宅，百姓啊，是不是？哎呀，还有哎，咒术师的徽章，我听了咒术徽章，咒术徽章，咒术徽章，看来很毒哦，真的，莫名其妙，二十几分钟就没了。这个，保安我来了，保安，看到你啊，你在哪？我在地狱，我正在前往地狱的路上。我去地狱，我下地狱。所以你在家吗？好，我要死了。我在家。我回老家。哇，杰克，谢谢杰克的。给钱。是你。给钱。给钱。哎，是你好像不是在夸人哦。等一下我想一下。不管怎样，给钱。
没有钱，我回家我看你这么笨死。啊！没钱，没钱，你要挖多大个啊？这就好了，让它大大的啊，看起来比较厉害。你们都知道干嘛？哦，就是要逼人24小时工作哦。哈哈哈哈哈！黑心工厂啊，讲的好像理所当然哦。你的宠物啦，嗯，你的鸡啦，你的鸡，我喜欢你的鸡，你的下地狱，你的第一鸡，鸡下地狱，你鸡下地狱。好了，我帮他关起来。好，你把它关起来，把它关起来。进去啊，进去。在干嘛？好了，有了。好，那把这面墙再堵起来。好了，好在。你说我的鸡已经不见很久了。他在地狱啊，在地狱。你的鸡到底？他到底是做了什么事情啊？怎么会这样子嘞？哦，你有我去第一楼多趟，我怎么都没看到他？啊？对这个有兴趣吗？对这个有兴趣吗？你对他有？你对这个有兴趣吗？怎么怪怪的？什么杀了猫？哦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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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为什么要杀猫？你可以空拳拍，你可以碰空拳摸它，为什么要拿剑摸它？我就想过那个啊，为所欲为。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那我要对你为所欲为喽。哎呦，你这句话讲好重啊！等一下，不太对，不行，我有点怕怕的。他对猫为所欲为，那不是更恐怖吗？对哦，你们是想到什么为所欲为的事情？不知道为什么套在人身上突然就有一种，那时候放在人身上还好吧，放在动物身上不是更为母汤了吗？那时候我砍别的时候，我画面还累格一下，我想说怎么办啊？我卡住了吗？就一砍猫啪死了。因为你那个狐狸是你的宠物吧？对啊。啊，对，宠物没办法砍到啊！你居然对你的宠物。我的天啊！酱油哦，我打给动保了。哎，这个不好说哎，因为我真的是那个啊，想说哎，奇怪，我那个嘛，我就砍，就砍了没事。哎，我真的那个嘛，不不，你想做这个动作就在不是？哦天哪！哦，这样就不行了。你有这个想法就不行了，好吗？潜意识心理的邪恶，这样不行。完蛋了，洗不清。真的是洗不清哎！哇，好帅，还好没人看到。酱油，酱油，被抓到了。我跟你讲，就是做坏事永远都会被抓到啊！做坏事，对，做坏事真的是不能做坏事。那是我养出来的猫，它死掉会告诉我。猫灵，猫灵，有猫灵。他是神，他是神死掉了，然后跟他讲七天啊，头七头七头七，然后不头七就七秒就告诉我们，马上通知。麦块比较不一样嘛，这下尴尬了。哦，太厚了，太厚了，都没有，解掉太多了。完了，嘿，那几倍血啊？赞哦。我忘记了。那个，因为你家有马剑，我南瓜吗？哦，有看到了，还行。干嘛？你家那只马借我，收钱哦。收多少？要出租是不是？对啊，当种马。哈？哈？种马。飞一万格，谢谢。好，飞一万格，拜拜。拜拜。我看到了，好像我觉得这个朋友去找我。我有开麦吗？然后刚才有跟你说拜拜啊！有拜拜，有拜拜，有拜拜。我很有礼貌哎，我好久没有说拜拜了。等一下，他跟我拜拜吗？就直接拜。我刚才想说，不对啊，师傅也要一万个嘛？他是在跟他自己拜拜，还是跟我？没有，干嘛跟自己拜拜啊？未来的团团。给未来的自己。你们有写过这个东西吗？哦，有，但是没有用啊。我没写，没写，为什么？没写过吗？没有，那我夸大了。对啊，就是我们的生命教育课刚好没有写到这一个东西。我们生命教育课都拿来考试的。
哎呀，你们是教育老师很很会利用时间呢、欸，班导啊，就是班导啊。哦、对啦，也是啊。那你们挖出来吗？什么时空胶囊？没有啊，就埋在那边了。我不要脸埋垃圾哦。我觉得等我们七八十岁的时候，应该也都没了。哎、欸，不对耶，只有日本比较流行嘛，台湾好像就不、啊……我记得我那时候国小有埋过、欸，哎，他说过十二年后，但是十二年谁会记得、啊？还没到快要到，但是我不知道他会叫我去挖啊。不对啦，我突然想起来，其实我有啦，但是我是高职的时候，哦、就是刚入学的时候，他就在大家不是新生训练嘛，嗯，他就发给全部的人一张纸写，然后呢三年后毕业了，然后呢他就会发回来这样。哦，然后跟你讲说，看到。然后跟你讲说要转寄给八个人哦，不然你会遭招。要转寄哦。对啊。那你会诅咒哦。按赞加分享，然后加订阅。你会在半夜的时候，半夜三点半的时候上厕所，会看到他在马桶里看着你哦。哎呦，听起来有点可怕，太可怕了。香菜会在冲走，香菜会在马桶里面冲不走啊、哦。香菜在马桶里面冲不走。哎呀，香菜在马桶里冲不走，太好了！那么多人爱吃香菜，我把它割下来拿去卖掉。好恐怖、哦！哇，永续经营，对啊，永续经营哎、欸，真的，真的是永续经营哦。而且他们也不知道啊。哦，哇，黑心商人，过分了。我觉得我们这家一直都有香菜啊。等下他们就说，嗯，哎，这个香菜。哎、欸，你们家香菜种的好特别有味道哎、欸，特别味道特别浓是不是？特别甜呢、欸，对不对？对呀、啊，肥料吃的特别好，哎呦，特别香，有机肥，嗯，哎、欸，对啊，怎么生怪了？嗯、生怪了啊！陈、欸、总，你们带来的我可以发个一只吗？可是不是他哎、欸，你要繁殖啊，你要繁殖啊，你怎么可以把他们赶尽杀绝？你要等他们饿了，然后再喂他吃花。对啊，好了。你要塞他花，塞他嘴巴。你要塞了他，我可没这样子。哎、欸，你要讲什么？啊、我说，你可以拿橘色的花喂他。啊、哦，橙、啊、橘色的花叫什么？橙花，橘色的花叫什么 ？Orange flower。Orange， 对 ，Orange。我觉得你们的发言越来越不妙了，这是我的错觉吗？没有，那是阿基在开车啊。我没有啊，我说橘色的花，记得喂他们而已啊。那是 sunflower， 啊，那不一样了，是向日葵。哦，它是黄色的花。去哪里嘞？你的心里勉强哦，240，好多、哦。里面就有两个黄金。啊，这箱子里面有拿了，我先拿再跟你讲。哇，你好主动哦！我真的很夸张哎，比我好离谱哦！天哪，我也是这么觉得。这里呀，比我再拿两个。哦，这里呀，比我比我。大家可以打打副本，有时候会有意外的收获。哦，你说强绿卷嘛？嗯，好想要。有时候会有冒烟的绿绿的宝珠，这个提示我觉得快要那个了哦。你要被没收了，要被罚钱了，完了，完蛋了。喂喂喂，有人在吗？没人。啊，大家投票了没啊？那我等等再打。我投了。酱油投票了没？酱油投票了吗？班长投了。我投啊。我刚他，我守在那边等他放漏斗嘞，手抖。对啊，等他手抖啊，我真的这几率也太高了吧？很高很高，有一个超高，不知道为什么。就你很幸运，超高啊，我觉得都很高啊，跟安德一样高吗？跟志伟吧，可能比安德更高一点哦。跟那个恶灵古堡八里面那个一样。哈？你很赞。你说那个？村长夫人吗？村长夫人、啊、哦，那是夫人、哦，是吸血鬼夫人、欸。吸血鬼，超高的，那可能应该是 Bobo 的菜吧？很香哦，对吧、啊？超正，而且超大。超大，大叔发言哦，每个方面都很大，那真的超大。
不行，因为让我想到之前阿七在玩的那个游戏。什么东西？这个很像武汤法。哦，那我玩什么游戏？我这个人最什么游戏很大？没有啊，没有啊，那个啊，那个没有很大。动物森友会啊，不是吗？动物森友会，动物森友会啊，对呀，动物森友会。哦哦哦，动物森友会。哦，那个也蛮大的呢。你们这样没有观众听得懂哎。没关系，不能让我听懂。不是我们没有，没有。我觉得这我们今天聊的话题很适合今天这个主题。跟这个游戏哦，就是让他们自己去寻找点名嘛，对不对？对对，解谜解谜。我们一直都有放出一些蛛丝马迹啦，我不知道哎，连我都不知道。大家都是聪明的小熊猫。哎，那天没看到。那天没了，那天没了。没事没事，我们以后我们等下当蛇，我们等下当蛇。好，狮狮狮狮狮狮蛇。哎，现在还流行打狮这个东西？有啊。还是有，现在比较少吧。哎，还有自己啊，就是人家是心情不好了，我心情好难过，你怎么了？撕，拜托不要来跟我讲话，不要找我。撕，为什么密我的都是耳男？不是吗？那个撕都是假的。上次那个有人说他不开心，我就问他怎么了，他说撕我，他妈等了一天一夜，他都没撕我。那你很难过吗？他不稀罕你。对啊，他给他一个主动密他吧。我跟你讲，一天后我撕他，他回我问号。他忘了，他忘了，忘了。要对的人撕他才会回啊。来了，对你可能是不对的人。他在等他要的鱼啊。对对。对不起啊。你可能是他可能在等那个什么鱼群里面的鲑鱼啊、尾鱼啊，然后他等脏鲑鱼之类的出现。他想要吃，你可能就是那个小螃蟹，他可能不要这样。哦，你就是就没办法，应该是你就是那个饭，你就是那个醋饭。我不这样可以吗？还有速度三的哎，在里面。有啊，我刚刚有打到一张。要不要换掉、啊？小雨怪，没有吧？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这下面怪多跟鬼一样。这样有了吧？有啊，这样就4200了呢。哦，对不起嘛，我贪心嘛。4200可是就75颗呢。我们的目标是那个啦。什么东西？那世界冠军吗？对啊，世界冠军啊。我们等一下，你们拿花、啊。我仓库里好像有一个速度二的，要等我一下。没有，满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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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所以不用，那可以下次留着，下次再用。速度三，不不不，是 man， 我错了，我输药，我输药，怎么办？花，对啊，没拿花。好了，我去拿花。大家都来了，是不是？我有插小雨啊，你有，我们插小雨了，我五，那就，哦，我觉得，哦。先闪了，先闪了，小雨过来，快点！先把这段截起来了，排除疲劳。你有开起来就有记录，你有开起来就有记录。没事，你现在有记录，你有记录。快点呐！我本来我本来等你。晚上哎，晚上都怎样？他们养不到我们啊！哦，对哦，你在想什么？右臂哦。哦，这个语气好还原哦，超还原。我最会学，我们越好像在哪听过，对哦，对啊，我们越来越像喽，厉害吧？厉害哦！啊，必要必要，有了吗？都到了吗？好了，班长点名，班长还没选出来，没有没有。杰克应该要 solo 吧？我可以，我应该自己 solo。那不来 battle，battle，battle。别打了，要打确定我是打啊！跌倒了，是你被打了，是不是？打到，我没有鼓励吧？你什么要丢垃圾对不对？当酱油？我的衣服怎么又不见了？哇，你的衣服！你的对啊，你连翘翅都没了哎！我的衣服不见两次哎！啊？可是我之前都是全满的。还是有人用那个抽奖系统，一天抽三次。抽奖抽三次？你是说别的游戏吗？哦，是被清胸甲被清掉了，应该是对。怎么只有他被清掉？太衰了。你说？我已经不见两次了。那就是被清了，被清了两次啊。哦，是白痴哦。啊啊！哎呦，楼上再抽阿伟。
楼上13张了，我不知道。可是不得不说啊，我他进有印象，我们上一次有稍微上去问候一下嘛。啊，然后你发现之后，他好像敲的频率没那么高。他知道是你听得到啊，对啊，感觉有比较好一点呢。对，但是你不要打我脸好吗？你现在不要一直鸡，乖乖乖，可恶！我才刚称赞你，你就啊，节目都死掉了，你死掉了。好死掉！这一个你知道我一直被打。你举盾，你举好盾，你举好盾。对，你举盾多。而且你从刚刚就没有额外血量哎、欸，你 是普通的钻石装啊？他应该是普通钻装哎。啊，地上又有，地上又有清洁机了，我的天！哎呀，哎呀，拿花。拿花。OK， 他会打到我、啊。没事了，没事了，快结束了。阿王，你小心。麦克炸啦，要输哦！哎呦，是三个啊哦！哦，阿他嘞？怎么这么跑啊？我是这样子跑的啊！你是我都拿到啊？哎、欸，我没事。这个僵尸为什么不来我这里？他都远离我哎、欸！哦，他也远离我。我知道了啦。嗯，可能酱油身上会有。有什么？不告诉你。哎、欸，停下来！哎、欸，这对啊，那他今天怎么特别过动啊？速度不够吗？对啊，速度4000多嘞，真的呢？哦，哎呦，他说7000绿了，他绿了，绿了，绿了，我砍到一下了，再一下，撒网路灯，有了，打野。这一只是那只绿绿的了，这只留最久。他绿了，他绿了。我砍到啊，他在哪？就现在。在顺。他顺起来了。我射到酱油的瞬间结束了。屁啦！干嘛啦？啊，没有打到我想要的。哦哟，血的。哦哟，哦你有。莫名其妙。你们也会，我会丢那个吗？嘿嘿，我要走了。啊，是强力卷吗？哦，有强力卷。那里面怎么有钻石装啊？那个 boss 掉的啊， boss 掉下来的。我钱包嘞？你钱包？钱包？等一下，你的钱包不见，我觉得有点惨。被清了吗？哇，好真实哦，我的钱包嘞？我的钱包嘞？我钱包里的钱嘞？我的钱怎么就这样没了？你为什么就要这份工作？然后就拿钱包出来，有吗？空的。因为我的钱包是空的。那你，所以你身上没有绿绿的戒符盒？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我呢？我身上两个绿的，可是我自己。怎么今天大家好像都在掉钱？钱包会有钱的形状。我最近也是眼睛不太好。我也是。你说你东西都不见了。打开钱包都看不到东西。哦，你那个是被Tommy吃掉了。对，小Tommy变成Tommy的形状了。变成Tommy，他真的很浪费钱呢，一堆罐头打开都不吃，气死人了。所以你还没有，你还没找到他要吃的吧？我一开始养瀑布也是啊。嗯，我当时买瀑布的话，毛膏也是啊。一样，都一样啊。就是真的要到处试，就是你要试很多牌试一下。结果他后来发现，他最喜欢你自己手做的那个水煮食物。嗯，哦，麻烦死我。然后你就最麻烦了。哦，好麻烦哦。还要起来煮。我家狗就是不吃罐头，什么都不吃，只吃水那个水煮的。看我们在煮，它还吃。我的天哪、啊，这样子好累哦，最麻烦了。我好像全世界都要毒死他一样，我的天哪！我家狗也是啊，还要人家先吃过，确定没毒，他才要吃，知道吗？你要当面吃哦，这么人性哦，他真的是这样子啊。那时候就是嚼过之后，他确定没有毒，然后才会跟着吃下去。而且他吃的时候是头低低，然后眼睛在看着我们吃哦。太警戒了吧，对啊，这有什么阴影啊？就小时候被毒过一样，超好笑的。是不是上辈子被毒过？我的天哪、啊，好神奇。然后他有一次就不小心吃到老鼠药。哦，那时候瘫软在那个我家门口，真的很紧张，直接上班前直接带去医院。我家狗
生气了，听到了吗？老师要牙齿老师要干嘛？你为什么要乱告状？我真的我家又不能撒这种东西，我怕我家狗会把它。不行不行，不是没有养宠物一定都不行。对啊，都不能，没有必要。杀虫剂什么都不行呢。对啊。对啊。什么蟑螂丸也不要让它发现，是不是？对啊，不然会咬下去。把它当，等下把它当那软糖。他们闻到那个味道，他们肝脏会起反应，然后会吐。嗯嗯，酱油你知道吗？啊，你再说一次好不好？啊，你不知道哦，就是不是有些里长会撒些灭虫的什么东西在路边吗？嗯，啊，那种东西对狗的那个是很伤，他们闻到的话，他们会吐，会把那个胆汁还是肝脏的东西吐出来。是哦，真的啦。由此可知，我这里的里长非常的混。不是由此可知，你真的什么都不懂。我家狗超白目哎，就是他会去公园呐、啊，然后去找看有没有什么吃剩的骨头乱丢啊，饮料乱丢啊，正常吧？什么的，然后把他抓回来了，他还会很生气耶，像你是他杀父仇人一样。没有啊，可是你不是说你那只狗就是比较怪怪的，就前面忘个钥匙，后面在那边要跟叫你摸它。对啊，有一个欠打的，今天我回家，然后他看到我，然后就他好像就很害怕一样，就跑去躲起来，我要摸他就生气。然后我进房间再出来，他躺在我家门口，然后那脚开开叫我摸。脚开开，脚开开，我觉得太开开了。脚开开摸什么？摸什么？他躺着直接翻过来叫摸，对，然后摸什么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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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所以人家撸猫，你是撸狗，他是撸狗。哦，我们好色，怎么我们好色？我们都没有想什么。哦，你好色哦，你是最近跟其他人一起玩都变这样子的、啊？真的很丑哎、欸！然后如果不摸它还会生气耶、欸。然后如果我走掉，它就会追过来，然后就这样。我的天！哦哦，那你在撸它脚会不会一直抽动那样子？会啊，会哦。而且它还很快乐、欸，它一脚踢我，一脚抖，太开心了，太嗨了，真是太嗨了吧？抖抖，有啊。应该不会有吧？我希望你不要有。喂，小雨，嗯，你有看到我钱包吗？我要看到钱包，我钱包真的不见了，我的钱包。奇怪，就两个人一传过来就直接杀鸡，是怎么回事？那要先看一下啊，对不对？杀鸡儆猴啊，对吧？杀鸡魔人。马杀鸡，要先看。马杀鸡，我真的很想要找有一天去按那种全身按摩看看、欸、你是要哪一种马杀鸡？说正常的还是？还是正常的？正常的按摩？就啥？说什么？吵到不正常的也没那么简单吧？什么是不正常的啊？我不太懂哎、欸。就是那个啊。有些是用脚踩的，你知道？你有听过踩耳、哦？踩我踩我那个吗？挖耳朵，踩耳朵，踩耳朵，踩耳朵，是不是？有些真的踩耳朵。我到底听了什么？哦，踩耳朵压烂，是不是？压压压，搞不好有人就觉得哦，耳朵要烂掉，好开心哦哦，这样。你都冰之类的，有没有？哇，你在哪里？然后我在找。我在找有没有新的生物之类的。哎，有生物啊？说耳朵啊，我很好奇，因为我前阵子遇到一对情侣，那个女生帮男生掏耳朵，那男生就很高兴，跑来跟我们说，这辈子第一次有人愿意帮他挖耳朵，所以他一定要去。啊？想问问你们大家对于挖耳朵这个，那去那种？阿玛理发店就有帮忙掏耳朵那个啦，对啊，对，还有头皮按摩哎、欸，很赚哎、欸。对啊，你那个朋友可以介绍给他是，好，我讲一讲讲到口水喷出来了，太棒了哦！不要口水了，口水擦一下看一下，不是喷出来，不是流出来，是喷。
太好笑了吧？哇，喷出来，不是有流的时候喷的。欸、可是不得不说那个啦，那个挖耳就是挖耳朵，其实还蛮舒服的，很舒服啊，会翻白眼嘛，对不对？对，爽到翻白眼。我觉得就是像挖鼻孔还有挖耳朵都很开心。好哦，都很爽。挖鼻孔会吗？有喂、欸，一样的感觉吧？不一样吧？不一样吧？等一下，我觉得都很开心哦。哦，嗯，那如果挖啊，算了，没事。哎、欸，你想挖什么？不能讲太明显了。加油！加油！不能讲太明显。你要挖什么？挖什么？还是你要又要去动物森友会了？这是什么东西啊？听不懂讲什么哎、欸？那什么？明显就是哇哇叫嘛，对不对？就是你看到人，然后可以对他拍手啊，啪啪啪啪啪啪。拍手？什么东西？没有啊，你看动物森友会不是都会这样吗？然后还会耶击掌这样。那你可以拿网子捞他。对啊，可以打他头，打他头，打他头。哎、欸，我比较好奇，现在还有谁会？现在有人还有回去开一下他的森友会吗？我啊，我没有，好像只有繁星，对不对？嗯。我跟你讲，我觉得我那个开回去应该全部都是蟑螂了，超恶心。哦，对啊，那个真的要踩很久哎、欸。我不想要，我不想回去了。他的复活节又快出喽，团团。哦，不行，我觉得好恶，我不要回去啊。你要变回以前、那個。他只是不会发光的萤火虫，你这样想象就好了。不是啊，你要想啊，别人的复活节都是找兔兔、找彩蛋，然后我这边踩蟑螂。踩蟑螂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很好啊。我们应该都要去踩蟑螂了吧？应该大家都是啊。对啊，超过一个月就要踩了、欸。嗯，然后回去我的居民都搬的差不多了。对啊，不要跟他们对话就不会搬了。还想走啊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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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真有会赢！我那时候差点凑满我的梦想耶、欸，多凑啊，两只还三只啊？凑什么？哦，梦幻邻居吗？梦幻邻哦，就你这种，差一想要杰克查完那些对不对？有，我跟你讲，那个茶茶馆一开始就抽到了，然后杰克啊，小那是小什么鬼啊？小雨吗？杰克？小雨，杰克。对啊，还有那个眼睛会发光的那只熊，谁啊？你连美玲吧，还叫什么？什么鬼啊？熊猫粉团吗？对，熊猫粉团，眼睛会发光的熊猫粉团。哦，那个熊猫团团脸上还有一个痣哎。这围吧，我的天！然后你看，还有一只猫啊，叫啥？那个什么？柠檬娜流啦，喵哈喵哈，马铃薯猫嘛，马铃薯猫。对，柠檬娜都拿到了。哎，哎呀，他动物森友会玩很凶哎、欸！哎、啊，你怎么死了？我没有玩很凶啊！我跟你讲，我知道为什么你们会觉得我玩很凶，因为你知道那个东西，那个城市一打开来，我就是游戏关掉之后，那个 Steam 一样在跳，就是说你还在玩那东西。我看一下我的 Steam，、哦、我发现我一整天没关它，但事实上我其实关了，它那个城市卡在后背后。哎、欸，那其实它等于是不让你关掉，其实蛮可怕的耶。它是挖矿软体吗？对，它是挖矿软体吧？哦，原来我都在挖。我是把 Steam 整个关掉，他才这个是硬要把它退出再退出去。这个就哦，那他没有比我们的这个现在在用的这个拉面还要可怕了啊！对，拉面是你把它关掉，还会再自己开出来，它会自己打开。啊，对啊，很恐怖、哦。它其实是另类的挖矿软体，好可怕哦！太智能了吧？没有，这是代表他在控制你的电脑，很恐怖哎。对啊，哪一天他就会突然在你的桌面写下。I'm watching you 之类的。I want to play again. 不是什么 game？ 我电脑被绑架。不是什么 game？ 我爱你，你爱我吗？哦，小玉，爱我？不是你，不是那个小玉。你这接的太刚好了，真的啊！他就写我是小玉。我是小雨，你爱我吗？我是大雨，我是水，你知道吗？那个啊，那个不能说的秘密。我知道啊，我没看，可是我知道。哦，所以啊，我不知道。没有，只是刚才那个路过我，然后突然喊说小雨，小雨啊。
你治水吗？阿旺，哎，我先治水一下。谢谢。我想 TP 你。我在地底下呢。你可要 TP 你？霹雳，爱跑，我想 PP 里。那个里长是谁？对对对，我想说是 PP 里。什么东西啊？我想那个 function 里有没有？然后有 data tag 里。I want to TP you。那 TP 里的是不是走路都是用 TP 的？对啊，对啊。那感觉很强。他们讲话会噼里啪啦碰吗？我也是 TP 里，耶。来了，为什么要 TP？ TP 福利这么好？没有，我想说陆地上的感觉找不到了，我要来地底找。你是要找？哦，对耶，有没有那个深海遗迹的啊？不对耶，有啊，找这个我干嘛来？有啊，我去打过了没有？哈利雷诺，我第一次找到蘑菇岛，哎，不，那个蘑菇岛的岛，哎，蘑菇牛。哎，对啊，我跟你找到有蘑菇牛的岛，哎，你说我们这边吗？假的啦，阿基 bug， 我们这边吗？那个不是说那个 boss 啊，我刚刚来找的时候他自己死掉，然后东西喷出来啊，我上次就是这样子啊，没有，他是要讲东西喷出来，东西喷出来，对，就是他会消失，然后东西喷在原地，不是吗？嗯啊，好，我上礼拜嘿，要不要帮你记录一下？好，记一下。好，小 note。BOS 贴心小 note。有人家里有海带吗？没有。海带，我家门口种不是吗？哦，对，你家水里不是有吗？有。你可能念咒语吧。啪嘞，接不住。海带。你说海带？海带。啪嘞。现在还有人知道这个吗？他有啊，他有啊。有吧？这是经典手游，嘿，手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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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那不是 online game 吗？手机，那是用手玩的游戏啊。哦，也是啦，手游，手游，对，手游。还有那个嘛，黑白翠嘛，对不对？也是手游。感谢你杰佩。那个，那僵尸都懂的，僵尸翠啊。僵尸翠真的是可以玩到天荒地老，不是吗？对啊，对啊，永远没有停的一天。自然物还是你太阳怎么不升起？波波，你要干嘛啦？你要干嘛啦，波波？我以为你，那我讲白箱倒柜，真的是。他就是想先拿再跟你讲嘛，他先挑看看选看看啊。挑看选看啊！我以为你要去，我没在找徽章啊，我在做成就啦。找我没有用啦。我以为你在找徽章，想说没有啦。我在找成，我在解成就啦，哈哈，成就啦，抱歉，误会，误会一场，我那个徽章都是不小心拿到的，啊，太厉害，人家也是蛮聪明的，对不对？声东击西，声东击西，我越不想要那个，他越来。我在做我自己的事情，很不想要哎，那时我真不知道该怎么。啊，怎么大脚就一直来啊？那个奶油泡芙这样子哦。你要被控干了，你要自己干吗？不用，我才一只好不好？他自己两只，谁两只啊？谁啊？谁啊？到底谁两只啊？谁？谁呀？谁啊？怎么会这样？那个哦，真的是很夸张哎。这里要丢丢，都抽不到啊！还把人家两只抽走，真的是哦，库存都没了，真的。这里要丢丢，有人有河豚吗？那个钓一下鱼就有。对啊，钓鱼。他会钓到一整只。钓吗？我钓给你。没关系，我慢慢钓。我的很快哦。真的。对。你要河豚干嘛？好，啊，我在解成，我不知道我在解成就啊。他想要解那个吧，26格那个的啊。哦，药水吗？还是什么？对啊，全食物。哦。你看，做 YouTube 压力很大吧？只能吃河豚了。毒啊！做河豚对死了。哎，我卡了，不好意思，我受不了。哦，好抱歉，我瞎了眼。有这么远吗？怎么还不对？这两只鱼我也要。好。
因为食物也有它。那是不是代表你要吃蜜蜂肉了？啊、蜜蜂肉，蜜蜂有肉哦。蜜蜂肉又重用了。我现在就是某些肉，我现在还没处理，我现在在思考要怎么获得。哎、欸，你的河豚，那可以用它换那个肉吗？你不要杀。求你了！我刚刚就在想，对，繁星是不是？嘿，干嘛？你叫我繁星？你看一下这个，看什么？怎么半个都没掉？我其实刚刚想要，但是就是没用到。怎么还残卵？很像，我怀疑你这个，我觉得需要要扣一下了。没关系，我扣我的没关系，扣我的没关系，我没差，因为我在解成就。他刚刚说啥？对，你可以从语言中找到线索。为什么？啊，对耶，我们都睡过觉了，这个声好少。这个是跟那啼笑嘞，啼笑，哎，金冠啼笑，怎么？你为什么有金冠？你刚刚有坐标吗？这个没有。是天生的吧？又是那上一个世纪的产物手吗？他跟 K 笑一样哦 ，biu biu。哎，请问蝙蝠要怎么？是新的啊？对啊，你看他。蝙蝠要打什么英文？太痛了吧，白痴！看进度上面会写啊，上面会写进度就好了。哦，小美打过这个、哦？我没有打过啊，我后来出精英怪我都没了。哦、我要先回家了，我没写、欸。有人在家吗？我也没写。我在家，我在家，我在家，我在家。那、欸、小雨先 TP 你记录点哦。好。哎呦！什么东西啊？然后在下面了。声音太大了吧，吓死人哦！这是新的，我刚路过就看到他这么一直炸。好了好了好了，你可以回去了。好，我应该怎么走？该怎么走？打他。还不会到家吗？如果他技能，他会使用，他会有些使用技能时间。等你看到他在炸技能的时候，就不要接近他呀。哇、哦，他自己飞了哎、欸，好强哦！我好多东西要试啊、哦。他这时候会炸吗？不会不会，他不会炸。他那个杰克有没有？好好，没事，我很硬。甩炮甩炮甩炮！哦，好闪哦！呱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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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呱！我怀疑你的地图。没有，没有。好。这个不要连队友看啊！哎呦，吓我跳！叫我吸走，叫我吸走。什么东西？我有吸走了。那是我杀的。耶！你杀的，可是没有什么那个啊。哇，没，那现在已经那个头只是纪念而已啊。对啊。可是我很开心。你要被打死哎、欸哦！要不要帮你一下？哦、你要被打死。等一下啊，没事，那应该是还好啦。我在分钻石，你们还有人有捡到钻石吗？没有啊，没捡。没有，下面的，下面的我们几个。啊，不是打不是打你，可恶。啊！我们几个。我在帮别人做作业。我们几个。六。好，下面呢？我想下面几个。他还没放。我没放。我想说，哎，还没。还没，你放你就继续放，你就继续放。哦，好，那你放吧。好，这里啊 ，biu biu。所以是又十颗吗？还是没有两？你刚拿了吗？是你拿的？我拿一组十颗呀。那还有两？拿两颗？两颗是你的。还有谁没拿？我哪一个是十二的那个？Hello，我还没拿。十二个？是几个？十二跟十的那个？那这个给你好不好？也给你好不好？哦，谢谢。那这个给你，我好不容易。哦，耶！哦，啊，这个。哎，我上次烤中秋烤肉，我送你吃。太久了的，我也还在吃中秋烤肉哎。为什么你们都不播啊？我都吃完嘞。2009年9月，哥，这十颗是谁的？谁还没拿？这个肉的防腐剂加的有点多，你们都还可以吃。好吃。太久了，那我就自己。有玩过东石大回来玩麦块，真的觉得麦块好很多。哦、真的，哦，你就不会坏掉吗？不会烂掉啊。没有。等一下啦，怎么一堆？什么？欲言又止。我好不知所措的东西好多、
送你的干粮了，路上慢慢吃。谢谢。路上慢慢吃是在使那个吗？路上慢慢吃，回家的路上啦。是回家的路上啊，回家路上没错啊。小雨，这我不太懂啊。七天后啦，七天后啦，七天后。哦，尾饭。对啊，七天后回家路上可以分档的东西。小雨，我好难过啊！抱歉哦。啊，痛，好痛。有没有小丑鱼吗？没。你是要死的还活的？我是要可以吃的。你要可以吃的。你可以现捞，然后把它杀了。你怎么不传海洋热带海洋那边就有了？对啊。懒了吗？我家有啦，我有热带鱼，来来来来来，来给你。我记得小雨家的那个养鱼池不是有？哎、欸，想干嘛？团团家的也有啊，团团家的也有、啊。只有那个他家有啊，他家也有啊，他家好像也有。对耶，他家也有。在客厅隔壁嘛，对不对？自己弄一下，不大家都很喜欢养鱼墨。那些鱼我都没来喂，不知道死了没？应该还在吧？感觉他们都。他们在卖快鱼都不用吃东西耶，好强啊！不用啊，厉害啊！你为什么传我不在家？我送你西回西天，拜拜！送你西，哇！七天回家，钻石，没问题，我给你一颗。你是想回家？我想回家。哇！你花一颗钻石送人家回家了，哇，好猛哦！哇，阿刚不是都有人都准备好那个饭了，一天只能找到而已啊！谢谢谢谢。他这个卡住，对啊，他被卡在那边。哇，我这个可以回家了。然后你送我的脚尾饭，我知道了，小雨送我的。我想说，你说啊，你要吃我的脚啊？谢谢小雨，谢谢你的脚尾饭。啊？他知道了，他知道了，我吃到我的那个脚尾饭。好。好，很高兴你那么开心。怎么会这样？啊，他动了！等一下，你们想到吧？哎，今天的失事率是不是有点高啊？我今天大家都还是死掉啊！珍惜生命课程，还有谁在？我在家啦，我在家。太鱼了，我给你拿南瓜。哎、南瓜哦，你有找到啊？有，我找到。餐桌啊，小雨、在旁边，他我来了，我知道你们需要强大战力。我要先去找一颗钻石。有人用附魔金苹果吗？没有，抚摸的那个就是。我用一组钻石买。一组有点附魔的，附魔金苹果就不好获得。只能去翻箱子找啊！我会有牛哦，白痴哦，哎，我是确定没有，我也没有，他摔死了，摔一下，哎耶！啊，东西有听到吗？我没有，没有，啊，你们打完了？可是他是旧的，他是旧的，他没掉东西，他旧的了，那他就是旧的了，这个是什么的？啊，走了，回家，僵尸的，哎，对不起。要先提醒再传送，好吧？哎呀，走好慢啊 ！AP， 哎，同学你还好吗 ？AP， 你这么提，你是不是过来嘲讽我的？好，老师说每天要做一件善事，看到走路不方便的人要帮忙扶持。你才没有扶，你直接走掉哦！没有，你看错了，那个刚刚不是 BOBO 同学。在骗啊 ！BOBO， 不要走，六零六零，啊，重点，你怎么笑这么开心、啊？没有，我在把我一直觉得他秃头的生物关起来，秃头，秃头，那个毒兽，关他、啊，没有，就想说关一下，好，你要抓一只回家的抓一下，每关一只秃头怪兽，它就有。你怎么又直接叫它秃头怪兽啦？哎，我有什么东西？让它自由吧。哎，雨夜，我觉得你家的那个熊猫有几只啊？
我家熊猫现在好像有十只吧。哦，怎么了？会卡？他想动，他想动手。你想动刀吗？没有。哎、我刚刚杀了很多只了。已经先刀过了，刀过了，刀过了。我要传回去了。好，好嘞！这个意思，这个意思是熊猫有两只啊。请问野外为什么会有一只被吊着的猪？哎，我看到这边有铁巨人、欸，因为那个是我要解任务，要一个在天上飞的猪。啊，啊是要吊着？他超可怜，他被吊在空中、欸，哎，他一直跳跳跳跳跳。呀呼！啊，精英怪变到我这里了。哦，等一下，他们有财宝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先不要传，先不要传。好，你说好，我们再传。他在飞。对不起。哦，进隔离。没有、啊。放个屁！臭死你！我们讲这些会不会他们真的觉得我们是老人啊？不会啊，反正我们超过了。我们听过那什么东西，我们听过。好了，可以来了，可以来了，可以来了。哎，我刚是把钻石给扔了啊！你把那碰扔了，没事没事，这是铁巨人。他拿两个铁的铁。啊！那小米先跌血，先跌血。我刚想你在外面呢，不是有？那我帮我传你啊。嗯。不准那个发光。哎呦！哇！快死了！我的手，我的线。好，你们慢慢打，我要去挖矿。他放屁嘞！请问有人在家吗？有吗？哎、快死了！我们的输出来了，输出来了。你看，开一个一颗，一个一颗砍。可以可以，我就负责你的盾就好了。我要先闪了。好了，我们是毫无用处的两个人哎、欸。欸、我说的。我觉得我跟酱油不能分呐、啊，我跟酱油不能分呐、啊，我们都没做事。我炸一下，他也没了。你刚问，好奇看了铁定就快死了。铁定爆炸，那个一个炸弹。我想说，哎，怎么会有铁二？有箱子吗？还是什么的？我的箱子太满了。我这边，我这边，我这边，我放下面。我们几个？是六。我拿上面的就好，拿这个，我拿这个，拿这个，拿这个。阿进，这个不错，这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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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挺香的，挺香的。等一下，为什么四十一十三啊？一个分配的、哦，我拿走，我拿走那个三个。哦，酱油跟繁星回来哪啊？我可是快死了、欸，我刚刚就没在打、欸。上面我上面的吗？我也没在打，我都举着这个。上面的我也很想要啊，上面的。我过来只砍两刀，我也拿了14个。你看都有这种人了。哎、小雨，我的头头。他什么？你的头头？对，波波。波波什么了？这个给你，这个也给你啊啊！我这边没有你的头啊，有啊，你没有我放的，那我放的哦，没有，我给你的不是挖机，你看那是剑啊，他刚放一把剑在里面，放一把剑哦，谢谢。你怎么给他？对啊，你可以自己用啊，对啊，你怎么好啊？那你跟我们上一期的某个同学很像哦。没啊，因为那个是他打到的，我把他拿去鉴定再还他。哇，你太自私了！鉴定说二是乐子。OK， 哇 ，OK， 以为是要送他，结果哦哦，别的东西都人去给人家。哎，你的刮刮乐掉了啦！啊，你的刮刮乐我已经帮你刮完了啦。那个没中啦，对啦，拿来还你。他动手自己已经换好钱了啦。抱歉的，我把直接给你的，但我太想尝尝看刮刮乐的感觉了，所以刮完再还你。真是太开心草了吧？我到家了，太快乐。好，快乐。你要跟他多收五个钻石，因为你帮他刮，你那个刮那个硬币要钱。哎，对，不管呀，你要给我。哈哈哈哈哈！太抠了吧，太亏了吧！我的天哪，自己没刮到就算，还要附加工费。对，我代抽的概念是不是？对啊，代抽，你用代抽运气耶，要不要收钱？代抽还要付费，抖内300才能代抽。那你以后就可以出去说，你看这个刮了酱油刮的，你看这个哇、欸、哇酱油刮的没中，都是酱油刮的，花了我5颗钻石，妈，
还没中，对，还没中。因为刚刚那一宝记得是说包包的头，可是我吸到没注意，后面整理包包看到，这样跟你一下就还他好了。没有，现在我们东西就是谁吸到算谁的，没有算那个头是谁的，没有，现在那个头没有用了，对啊，所以你捡到其实是你的，对，那个只是都没听我们讲话，好，是之前的那个宝珠，对，是什么那些才有才会是那个的，现在没错啦，没有错啦。そうですね。我捡到一把剑，有人在家吗？我的天啊！我的频率蛮高的。我的天哪！我现在一直在死亡边缘挣扎，我真的不知道为什么，去哪都快死掉了。杰克很早前就说可以 TP 他了，已经到家了。对啊，看到了，我在。我一直在纠结那个剑啊，剑印出来的属性，哎。我是跟这匹马不合啊，他怎么不让我骑啊？你是不是拿着东西自己要骑人家？对啊，你整天想骑人家的，拿着鞭子什么的，整天想骑人家。小雨，我帮你这么喷。驾！那我们腾云驾雾吧。驾！小雨，我突然想问一个很过分的问题。不过你觉得你跟我们这边谁比较合？你是做哪方面的好？然后这时候大家说不要是我，不要是我，不要是我，这样对不对？这太残忍了，我觉得。哎，我觉得这样子，如果他说哦没有啊，我会很难过。没有，是你觉得？哎呀，我已经可以预料到你不管讲谁，他就说我没有啊。所以我会很走心。我那你觉得谁？是硬要问，那你觉得谁最不会讲这种话？你知道为什么问这个吗？为什么？因为你刚前面问，你跟说那个马的跟他不合，因为他不让我骑。那我最有人说你在这边谁跟你合？那危险，我是没有试过啦。救命！哦，要命！哎，我觉得他今天真的蛮暴力好威哦。其实我可以玩的声友会多就对啊，你玩的就是我的声友会吧？然后完了，然后当了猫奴之后，有一天就会带坏我。托米哪一天就突然原来是托米带坏你了，是不是？他用心灵控制你的心灵嘛？对。哇，多心魔！你真是买了进口保时捷，塞开的有多快？进口保时捷，进口保时捷，这是什么说法？第一次听到，请问，原来还有台制保时捷？对啊，你这是不是很不尊重啊？啊，车子是进口啊？对啊。他台制的可能是给三岁以下开的吧？有机会耶，有哎，我们跨年不是那天，有跨年那一台，有那一台啊！哎，最后我们没有开出去玩呢，没有，没有，不是啊，那个时候最后白天的时候大家都太晚起来了，太累了，我太晚起来根本没睡，我没哦睡一下下而已，我有睡啦，因为我这么委屌，我就睡觉，没睡。你们后来有了啦，后来有啊，你睡死了哦，这样你整个你在沙发上面窝成一团马吉，睡楼下睡椅子，对对，他还留一张床给你，然后你睡，我把床抽出来，醒来之后发现床都没人啊，那我早上去床上睡了，那哈基超傻眼的，对啊，我想说我跟哈基睡地上，结果起来哎。三张床都完全没人睡，然后就有啦，我有啦，你们漏掉我了，我在其中一个，我包在其中一个床里面。你不在说我在那个吗？你们老板在讲什么？不好意思，我梦到什么被鬼上身吧？对，我真的那天就开心超好笑，梦到被火鸡啊！我想家那天是满月。哦，应该是变狼人了。对啊，真的是让我完美的想象了那个动画中睡觉的那个感觉。哎呀，啊！我觉得它背景不是很像那种西部荒野的那种感觉吗？会不会我就已经变成土著了？有可能融入在里面。哦，合理的，合理的，合理的。那天睡床了，好像就你我哈基啊。
没有哦，对，哈基跟繁星后来跑去床上睡了。对啊，嗯、对啊，地板超冷，我睡在客厅的沙发，地板冷死了。啊、哦，我是后来去睡一楼的房间。嗯，没有，因为那时候一楼房间好像本来就留给你的、啊，就留给你们、啊，你们的啊。对啊，然后就你们到后来最后才跑进去，那时候才睡了两个小时而已吧，几乎没睡啦。对啊，我真的觉得大家这么多实况聚一起，真的会搞诶，讲不完。没有，就真的就是可以一直聊，早知道听八卦对了。我觉得以后我们住如果要跨年什么的，我们不用租有房间的。对啊，你说要睡隔壁屋，有沙发的，有沙发的就行了。要沙发床啦，沙发床可以随时变成床的那种。不要，大家之后早一点订 KTV， 直接包那个过夜床，不用睡了。太累了吧？哎、欸，可是我觉得我再过几年真的是就会我被困了，直接睡，没体力了哈。对啊，没有，我现在就已经这样子了。你太快了吧！等一下，你才几岁？我现在真的觉得好累哦。哪有你每周说好累？可是我不想睡，我想跟你们。对啊，我不想睡。好累。但是你知道吗？我就是讲完之后，大概听你们话三十秒之后就睡着了。你就开始就听到 DC 那边有人打呼啊。对啊。然后我又讲空话。对啊。哎，玩 Apex 不认老。好，不认老。团是认老了。对，任劳任怨，任劳任怨。哎呀，完蛋了！我找不到，找什么？叫凋零骷髅的地方。哎，凋零，找不到。要帮你去吗？我在按钮地狱迷路了。不在那里啦，来来，在底下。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我带他去。来来来来来，快来啊！哎，熊猫太太，哎，来这里。我也要去。北北安。安安我现在脑袋爆炸，为什么你爆炸了？爆炸！我打了一个生物，它跳的不是这个生物的东西啊！好啊，那你可以撕一下那个，你可以撕哈基啊！对，撕者，哎，当蛇当蛇，对，我走这里，谁把我撕啊我。我把我坐走了。那在车站怎么没有？哎、欸，这个怎么这么眼熟？我们不在车站放中介箱，然后每个人自己里面放一台矿车啊。哦，对啊，属于自己的车啊，像还不错哦，很聪明哎、欸。没有带铁出门。聪明啊！我被打一下。你快死了！死了！你撕到谁啊？你先走我撕你啊！哦，你是说 PC 啊？哦，我以为你是在游戏里面。哈哈，我刚他怕等下不小心就大家看到他不小心会变成公开屏，就这里了。哦，没事，我打错字的，没事，真的 OK。哇，这个好远哦，他要去哪？打错字的、哦，真假的？所以那个也算拿、啊，那你就拿吧。因为原本那个生物我也有去找过。那个叫生物，好，我看看，牛，牛啊，没有，掉石头了，可能在这边啊，过头了，啊，我过头了，不是要找，你是要找这个吧？哦，好，是吗？哦，对啊，哎，所以繁星不见了，嗯，他去打别的东西，哦，我打别。打别的东西，打别的东西，不是打别的。杰克有收到吗？哎、欸，不对，对对，还是一样那个东西。我忘了那个长城，这样子有了吧？哦，有了，有了。哎呦，我看到野外的村庄，可以跟我说一下。哦，我在村庄。野外的吗？呀。呀有惨的啊，长还是惨？有长，哦，他掉了神秘的东西，真的假的？真的，
而且他不是掉一个。哦，哎、欸，不是掉一个，超多哎，超会打。对啊，这里很多。他掉了这个，这边有五只哎、欸。我的妈！对。嘟嘟嘟。啊，你哪有野心？我在马上找东西杀。哈听起来是舒服有、啊。你要不要先回去？对，救命！救命！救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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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快躲进去！快躲进去！哎哎！啊！为什么？你这是要找什么？救命！我在找屠夫。屠夫是要用什么让他转职啊？那个烟熏炉。哦，烟熏炉哦。啊，那我要回去准备。哦。嗯嗯。我们在村民很多吗？不多，不多。上次被屠过了，被打死。哦，因为上一次那个有跑进去我们的商店里面。对对。在家吗？我死掉了。我其实也快了，我也快了。我还比谁血最低？我赢了。这 tape 打开很精彩耶。血超血什么不长将啊！阿迪贝提他砰！你打一滴家？我没有，我还没回家。你我还没回家，我在家，我在家，我在家。好，巴迪德里砰！巴迪巴迪 beautiful， 巴迪什么？巴迪 beautiful， 巴迪 beautiful。你是看下面 beautiful？ 巴迪 beautiful， 巴迪 beautiful，, body beautiful. 听起来好像可以搞。哎、欸，我觉得你可以了。这不是称赞的意思吗？还是可以接起来？哎、欸，我们准备那个了，开那个了。你说开票吗？你也可以开啦。对你，等你们回来、啊，等大家都回来。啊、你们谁在安全？如果哈记，我在补血区，我在补血区。八个钻石矿。挖的啦，挖的啦，挖掉了。没有，可以先用丝绸挖回来，这样囤的那个稿子。对啊，要帮你吗？没有，我有，有有有。啊，我你有、哦？我从开学到现在都在解那个母矿啊，八个。啊，对哦。请把你的钻石。他们是要各一组吗？那个任务？对啊，所以已经剩下钻石了。哦，你挑了一个最难的任务哎。对，我有点后悔，但是已经解了，就不想。就想把它解完了，对，我差八个钻石矿了。哎呀，有多少个钻石？哎呀哎呀，对，我们都在家了。我在家，我在家，我在家。用的 house， 新的 house， 哦，哎呦，靠，酷啊！哇，这个驴子是谁的嘞？云月带回来的吧，带回来的、啊，那个做解任务的。哦，要睡了，起来嗨嗨！你都村民吗？对，要睡了，嗨！我想问一下，司令台前面这个是谁？这是我盖的，哦、那个是盖的，是不是？哦，很审美，对不对？因为我看你，我以为是有人不知道什么东西没拿到，要叠上去、哦、这样。你要上木船啊？等一下，这个司令台上次有人挖掉，没有把它补回去，我还补回去。哪里啊？就是司令台的讲台啊。哎，五升六，失败几率100%是正常吗？对啊。哦，好吧。因为你到六的时候它就不能用了、啊，余额六它不能掉，哦、它会变太快，然后变得永远拉不起来。对啊，哦，我很对，你好棒哦，最贴心的好，差点人民币就变废掉了啊！我想要好奇看一下下一个几率成功是多少。你好贴心哦，四八四，四四四，沙漠村民的颜色怎么看、啊？什么村民颜色怎么看？沙漠村民啊，哎、欸，它颜色怎么看啊？不是有些不能转职的，绿色啊？不是，因为有些穿的衣服不一定一样。沙漠的真的是统一制服。哦，嗯、哦对，看啊，师傅给你一个不好的村庄了。
你刚好随机来，让我到那边。叮铃，哒哒哒，滴答滴滴，走开啦！有了，我的七彩针对快要完成了，这么喜欢完成了三个。补一补，薯条你在干嘛啊？对啊，你要把我马还回来啊！等我一下。嘿，有了，好的，我取名字吧。谁在家好？我认命的，我要回去。大家都在啊，大家都在。我在，我雨月，我雨月，我也不在，我也不在，我不在。我在，我在。不在。我在找村民。哎，对。我的马嘞？吱，等我一下。为什么是打开箱子看我看我的马在哪？你把藏宝贝球里面了吗？吱，钻石的。那你为什么刚刚把我的马颜色改了？我想先让他看一下那个颜色穿起来。哦，酸神嘞！哦，有拿到了，感谢。他这么慢吗？还是放错只了，我不知道啊。可是另外一只血量更少哎、欸。嘿，没事。嘿。哎，重下回啊！哦，薯条你干嘛、啊？拜托、欸。对耶，他自己家你的 Tommy 很像柠檬娜的配色。有人想。任务真有会的一只哦，你怎么不知道？你不是常玩？它里面的那个柠檬娜跟那个柠檬娜长大了，还没有看到那一只啊，还没了，还没了，还没。不过那一款我实际玩的顶多才六个小时左右，七个小时，其实真的蛮短的啦，真的蛮短的。早就换了吗？早就五星了，他早就三个小时就玩完了，真假？聪明。哦，这是额外体验，真的。对，他既不是说看你想怎么玩，不是吗？就是很自由这样。对啊。唉，就凯，啊，你怎么变农夫？为什么？他旁边是不是有那个厨余桶？对，啊，你怎么变农夫？我不知道你变农夫，你先把它盖起来，关起来，然后前面就放一个那个，工作站就好了。耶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骷髅。不是，我要，不对是，关钓鱼啊，方向不对了啦。没有啊，因为我们在等人，等他讲啊。对啊，等大家。哦，白仔。算了。哎、欸，团团，他都掉到上面都死掉了。你好了，我来把他推下去啊！哎、他死！哎呀，这个跟酱鱼打猫一样啊！哎、欸，我拿钓竿打，等一下，只是这个钓竿会加2%攻击跟0.6%攻击啊，有点痛就是。哎、欸，我突然想到、欸，哎，你这样钓起来，那个鱼是活的，那如果你在原本是空的水池掉的话也会有啊，那这样是不是会让它一直升值啊？它到一定数量它就会消掉了，就是它既有那个什么生物过多、那個、但是假设如果是在自己的伺服器的话，不就可以掉到最后就会超满？对啊，嗯，对哦，无性升值哎、欸，这个就会超卡，对，会超卡，卡到爆！我已经觉得主城区已经很卡了，这考验大家的电脑，真的哎、欸。我主神区大概都只有40，一大堆。啊，老实说你们说了30帧、60帧，我自己老实说，我感觉不太出来、欸。真的假的？我觉得差很多哎、欸。我觉得差很多，看的比较出来，我自己觉得。啊，不是30、60啊，那个60跟144啊。哦，60、144，我觉得差很多哎、欸。可是60跟144，我这两个屏幕，一个是144，一个是60。那我滑鼠这样动，他们说滑鼠感觉的时候，我完全没感觉。没有，你如果实况的话，观众看不出来差别。自己感受出来，对，自己看啊，有像两个荧幕啊，可是我自己看就真的是感觉不出来。因为你的设定都有。啊、可是我觉得你开麦快的体感差很多哎、
哎、欸，鬼爸，鬼爸，鬼爸！掉一次，掉一次。没事，还是他自己的设定还是在60啊，就是你的麦块里面。上限啊，显示设定。你荧幕有调吗？荧幕有啊，144啊。哦，那可能就是你眼睛还没有试，就是跟就是分辨出差别吧。啊，大家都到了吧？他进呢？我们可以到啊，我是校长哦，校长，你们开班会，校长不用到吧？啊，昨天是啦，你好像讲的也有一点点的道理哈、哦。校长要当班长喽。可是我没有，我就旁观，我就旁观。那个、啊、你要主持阴道跟阴道的主啊？没有啊，你们要有司仪主席啊，你们是开班会呢。好，那我试一下。校长要躲在窗外偷看那种，是不是？要来回走动，有没有？一直从窗外看。好，我们今天阴道人数应该是9人，那算9人是算8人啊？八人，校长不算校长，不算校长。如果是旁听的话，那就是一旁旁听一啊，对吧、啊嗯？阴道8人，旁听一啊。今天啊，刚刚好都有到10到8人啊，阴道你在攻闪，觉得你是故意的、欸，你是故意的吧？我觉得你是故意的、欸，哎。那我们来选，我觉得没有哈。那我们来选那个，我们这个2021年哦，那个上学期的那个第一任班长哦。那刚刚有大家踊跃的投票进来了，不知道大家投的会是谁？我们一个一个看好不好？直接打开来看。我看，我们可以看吗？还是你要读票？你要读票吗？你要读票啊？读票比较像啊。不是，怎么有人是用？用腐肉这个腐肉，垃圾桶哦。来，我们团团一票啊，团团一票，然后小雨一票，小雨票，然后小雨再一票，小雨现在2票了。为什么这 BOBO 一票，腐肉不算，腐肉不算，BOBO 2票，BOBO 3票，三票耶！哎呦，最关键一票。还有吗？没有吗？只有7张吗？7张又谁没投啊？少一张那个腐肉的腐肉吧，腐肉的腐肉是谁？腐肉是我啊！腐肉 BOB 哦，所以是那就是腐肉还有名字啊？有啊，腐肉 BOB 啊，哪有那 BOB？ 为什么刚刚叠了好几张？波2张啊，8个啊，总共8个啊，对啊，8个啊，这样啊，那就是波波啦，耶，波波是投你自己啊。对啊，想害我当班长啊！我宝，你是投你自己啊？我没有投自己，我刚投自己，我才不想。那你要谁选感言啊？来，请讲。你要当选感言，要讲一下。我好，我会尽量维持我们这班级的秩序。那之后大家麻烦配合一下我们那个班长跟那个。那个校长发下来任务，然后班长、副班长应该也可以直接选出来了吧？应该第二周就小雨啦。啊，我们不需要副班长。没有，我觉得我们需要副班长，通常好需要。需要吧？要干嘛？不用了。然后要签名啊，我们每一次都要签名呢。他在哪里签名？没有啊，我们一直都没签过名，不是吗？对啊，我们没有签过名啊。啊，太难过了吧？干嘛当班长是殊荣哎？你干嘛那么心不甘情不愿？对啊。怎么了？说要选班长也是你啊？对啊，选上了不敢说，选上了是你，你是怎样？哇，我没有想到有什么不满。天哪，天哪，有不有？没有，我超开心的，我真的超开心，我从这辈子没这么开心过。我现在满脸笑容，笑脸迎人。谢谢大家，很开心你喜欢你的新职位。对，你可以跟你未来小孩炫耀了。我你在学校当过班长，对，而且高票当选，全班只有8个人，只有8个人高票当选，那是高票当选，太难过了吧？太开心了吧？我的天！你刚是把你的内心讲出来了，内心讲出来了，发现不太对，赶快转一句话了。开心了，太开心了！哎，我们把鱼清清啊，各位，我们要把鱼清一下，鱼太多了。清啊清啊清啊！你要清人啊？如果波波不想要班长，那你为什么要提议把班长选出来？他就是想害人，他想害人，又害到自己了，懂吗？笑死！我想知道你是有什么特别用意？
他居心不良，他想要让我当班长。对，殊不知这种发起投票的东西，通常都是那个发起人自己会。没错，太令我意外了。他就想看人家死就死是自己哈啊！怎么会这样？不好玩。啊哇！我应该又……超，你刚刚是发生什么事情？我终于开心了。小孩子，我终于逃过一劫了。终于不是我了，终于不是我了，开心。欢喜啊！有离开游戏之后，还要现在才离开哦，我已经离开很久了。是哦，现在才离开。我今天好像怪断线了，都网路通道了。嗯，怪怪哦。完了，哎、欸，哦，有，小刚刚，大家都一起小卡，哎、欸、小，重开游戏，太好了，打抢完了，100×100弄完了，哇，还好没多一个乘100，有没有？还宽高，对啊，对，高就空气而已、啊，还好，哦，对耶。等一下就说往下100，穿到地面。恭喜发财！哎，这个鱼真的很多哎、欸，砍一砍都有些食物哎、欸，我的天啊！哎呀，你可以把它变成什么？有人知道另一个祭坛在哪里吗？不知道，我知道，不知道。哇，繁星什么都知道、欸，可以带我去一下。哇，繁星怎么都知道？什么全国电子呢？还有还是全国？不是那旧关心哦，那个合运啊，合运，合运电子都知道啊，合运，合运电子。哦，合运电子，想要冲装的。繁星有空、啊，你要让我进去啊！你要让我进去啊！这句话听起来怪怪的。你要让我进去啊，杰克！进不去就没办法啦。我要怎么指引你？导游还没到啊。那我可能要先去 TP 里。好。TP 里，灯打开就好了吗？你看那个啦，灯打开就好是吧？阿纪，阿纪，我说你们如果找不到路，看不到路，那灯打灯点一下亮一下，应该就看得到的。哦，那应该是拿一下火把就好了。哦，对，火把，对，火把，对。我的意思是这个， okay. 对。Yeah， 进来了。Yeah。有带火把吗？嗯。有这样吗？哦，哎，不知道凑合大家也讲这句话吧。今天的车速怎么有点不太妙？危险呢！又有夜妹啦！啊，我的屁股。屁股没事吧？被叶妹舔了一下。哦哦，你的屁股被叶妹舔。对，有点，他的牙齿有点尖。哦哦哦哦哇哦哦啊！被删掉了。哎呀，我们来看我会飞到的书。哎、欸、你 是看到地板上的残渣了？没有没有没有，新的新的残渣。新的产品，有是那个哦，佳金格，是金格，金格，金格，哎，又不见了，好无聊啊，好毒是不是？他又掉那个了，哈基，掉哪个？哦，掉宝物啊，掉宝了，那就是自主把它弄掉吧，啊，好，你有没有岩浆桶？没有。好吧，我带回去烧。是水桶，应该在附近啊。刚好像你说新生的吗？嗯、对啊。羊驼，咖啡色羊驼，真的超像猴子的啦。哇！他没办法获得，那土夫也没用啊。你穿越过精神境。看飞飞，看有没有那个 boss 协调，没有就没有了，应该是没了吧？没事，等下一只，等下一个点亮，
酱油又没声音了。我要传他进。他没声音很久了。对啊，我在整理我的箱子。嗯，哦。你是说你的保险箱吗？我在整理我的装备箱，看我有没有衣服穿。你有没有衣服穿？我已经看到衣服不见了，我不见两件了。让衣服见了，你。我们长大了。你要随便的吗？我有多的啊。对啊，因为我想说已经不见两件了，我怕又不见，又不敢穿太好。哦，那你可以去我的箱子里面找那个有没有要用。干啥？我来呀、啊。你是稍微放一下胸甲那个，基本上我放那边都是我没有要用的，你就随便拿去吧。嗯，隐约穿过的哦，不，隐约还没穿过的、哦。鉴定过而已，鉴定过而已，鉴定过而已。我刚染头发哦，原味钻石，有给师傅开过光的。哎，杰克来，到了，好、哦。啊，嗯，啊，你们干嘛？他把我推下一个洞，推下洞。你知道这个？推下洞，对，打金怪吗？然后你掉到洞里面了？不是，有过吗？哎、欸，对，我不是说啊，算了，越讲越奇怪，算了，我要丢了，不讲了，不讲了，不讲了，他意识到不可以讲了，浪费我的，你照这样，怎么的？快跑，快跑，快跑，快跑了 ！Are you okay？ 快跑 ！Are you okay？ 哎、欸、，Tommy， 你怎么在这里？画色怎么不对？画色不对，画色不对。没有、啊，他自己家的猫。哦耶！也许蛮好的。哦，有黑猫哎、欸。黑猫。哦，我家狗在刷存在感。有黑狗哎、欸。黑狗啊。有狗哎、欸。走，刷定的乌狗兄。忘了。哎呦。等一下。他唱歌。嗯，他很你都刷定了，我搞定了。对啊，小雨那个黑猫有成就哎，可以那个什么成就？养他养所有的猫一次。哦、我是打算养他一次。然后还有繁殖所有的猫咪也有。小可爱黑猫。我百鬼夜行哦。那上面我从墓园走出来，发现一大堆鬼。嗯，发现一大堆鬼，这嘴贵，对呀、啊，加嘴，我应该剩两三只没有试过的怪了，不知道来不来得及。哇，你没试过的应该都试过了，我不告诉你，不告诉你呢。各位五十五分就要稍微集合一下的哟，好的哟，我觉得来不及的，那应该就可以。好哦，好的哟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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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哟哟。哦，是绿色的，绿色的什么？比优比优吗？不是，绿色叶妹。找不到帅的，他快哭了啦！我以为今天可以完成的。看来是没办法。我也以为今天我可以完成，我也完成东西的。嗯，看来我要再等。你不是跑来我家、啊？比我比我。我要去那个史莱姆。我要在我家盖陷阱。你盖、啊？这里呀、啊，莱姆在这里呀、啊。嗯、欸。记错了。这神木来得及生吗？还在的呀 ，BOBO。B. O. B. O. 我要是球球而已。哇，球球。有史莱姆球？有很多啊。绑马。还有上次那个啊，轩孙。你干嘛一直玩水电梯啦？是我刚刚走往右走就掉下去了。是不会坐电梯的伙伴，真的，电梯每层都按的那种。
好困扰哦，很欠揍哎，我受不了，我会选择去做手。你小时候没按过吗？没有啊，没有哎、欸、啊，没有按过。你们好无聊哦。为什么无聊？我小时候按过啊，很冲冲起来、欸。因为耐久没什么可以啊，没事啊。对啊，耐久冲一下。那、啊、你也有、哦？好哦，好 Q 啊、哦！嘿，是没钻石啊？啊，没了耶，好吧。我怎么看一只狗狗跟钻石？集合喽！好，森友会。哎呦，没问题。哦。哎呀，我怕我离开这个猫就不见了。你、哦、你在养猫猫啊？黑猫。对啊。他那个是那个、哦、女巫家的吗？女巫的。女巫家的。我丢一下垃圾。能量。哎、欸，哦哦，我已经养到了。你的？那你可以回来了吧？他进你的猫在乱走哎、欸。来了。耶、yeah。可是船太远，他是不会跟回去。对。还有一段距离。对啊，你要慢慢带。你要经过地狱门，你要慢慢死，慢慢带，慢慢死。嗯，对、啊、对。那我要先把，是不是要先把作业放在身上啊？对，好，拿一下。有点远呢、欸，有点多呢，有点完蛋了，哇，有点多，完蛋了，哇，没事没事，我也在专心接我的成就，没事没事。嘿，课还是要上啊。你这样不上课，校长会很难过啊！雨月，我就路过有剪掉几个啊？没有啦，你的语气还会很难过啦，那么认真，你这感觉好像对啊，用心准备的好难过。对啊，我都感受到了，他眼泪都要流下来。真的，妈，现在校长，现在校长很难过，只要给他一个钻石钻就可以好。你要相信吗，校长？班长来准备一下。哎呀，你们的那个东西啊、我找个空箱子了啊。这个吗？好，刚好。好。什么东西？来，那我们就来，可以，各位可以不用坐着，没关系，我们大家可以一起来。哦，好。小主人吗？哦。欧拉带小雨啊。他的猫。我的猫啊，我先拍个位置，我晚点再带他。那个黑猫不会消失。没有了，我养好了，我等一下再带那个，再过来慢慢带。嗯。哎，我等来了。嗯，好。好。一起看，一起看。噔，来，首先第一位，等一下，第一位。有 tape 顺下了，来，抱抱，你找到几个呢？我找到四个。没有一种，就一种。哦，一种一种。对啊，上面就说一个整啊。对啊，你几种？我找到四种啊。哦，放去。对，我刚就是要把它全部放。因为你刚好放四个，对，就是数字这么刚好，东西都丢上去。你的家私超多，你打太多了，多，好多都丢掉了。我刚刚就想说，我就把它都丢上去就好了。哦，乌贼钓鱼僵尸，其实我当初在想，钓鱼应该是最没人会找到的，因为这个平常不太会去钓鱼，像我都不会钓。练习在一二三四招，那你们猜一种给几个钻石呢？64，太多了吧？太多了，十颗吧？我猜15颗，太膨胀了。嗯，一种10颗，10个吧，10颗左右吧。还是小王正在想，一种一颗，16颗，20颗，再来，有了，没了，然后这个东西还来，徽章还来，徽章还你了，徽章完了，好笑的，哦耶，这是谁家的猫猫？是我，猫咪刚刚一直推我啊，对，他红哈自己家的啦，下一位月，嘿，月。5种，哎，居然有！哎，我刚刚打他，可是掉出来东西不见了。我打他没掉，可恶！我也是没掉。我有个疑问，刚铁巨人有吗？铁巨人，你们打有吗？我打没掉，我是掉了这个东西。叶妹，叶妹，叶妹，
好神奇哦！我不知道是不是，是我看错还是？只是那时候刚好有页面啊，我不确定。对，不确定。问一下，问一下。没有，没有，没有，的确没有，没有。这样子总共100颗，竟然有这么厉害，刚好。对，我真的，女巫居然有，有女巫打五只都没有掉，是我太衰吗？嗯，我真的有打到。没有，你知道一开始女巫是什么吗？是什么？女巫会掉乌贼的。啊！对，我刚刚说的，所以我才问哈基说，欸，那个女巫掉乌贼是对的，我名字打错了，复制上去没贴，没改过来那边那个。下一位，繁星。得了，得了，得了。哦，斗鱼有，斗鱼哦。得了，得了，得了。哦，62个掉过来，很多哎。但是呢，我真是找最基本的耶。哇，厉害厉害厉害！噔，有了，回收。哎呦，大家来，这个猫，破猫，欢迎下一位。我校长，我就看你们家平均的啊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刚刚多少？哎，80、100跟120嘛啊。嗯，刚好渐渐上去。那现在要140哦。压力很大。要140哦，没有140不行哦。没有那么多啦。我猜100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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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120个。我跟你讲，我的河豚还是你们刚不是团在那边杀一堆东西吗？哦，你都看到是不是？他原本回家，然后刚刚说：“哎，欸，为什么团在那边砍河豚有飘东西出来？”这个时候校长是不是应该称赞我完全没讲话？这是奠定智商晚饭的，我的天！我就默默砍完，然后就走了，不管。来，下一位杰克。好，哎，变高，变高，变高，140。哎呦，哎呦，哎，你有助理，有你有助理，他最后叫我带他去的。我那时候我就问繁星啊，难怪这。没有啊，我没有提示他说这个有，他要去我带他去而已啊。嗯嗯 ，OK， 回收。他怎么光枪片？下一个是酱油，这提问谁的？对不起，我只有基本的。所以你为什么有四个秘密？哎，不是，哦，那都是那个野外的啊，我砍了一只，然后三只跑来打我。哎呦，我打回去，真的。对，他咬我，我雨蜜蜂咬我。你就是你先打他才咬我。他好怕呀！啊，下雨了。哦，你看小雨在哭泣了。哎，是啊，哎，你们每个人都在道歉，我这，我这，我先挖个洞下去好了。哎哎哎哎，又倒八个。下一位团团，啊，我嗨，得人得人没有得人得人，还有五个，对，然后虽然刚刚后来有聊天室有说我有个乌贼是女巫的，可是我那时候没有及时发现就算了。我也是哎，聊天室说没关系没关系，就先这样子。嗯，有异常可以直接要讲出来。对，因为没有是我自己也没发现。哦，对对对，所以就没关系没关系。好的 ，OK， 好，再来最后一个。我会跑挖矿啊！我只好拿两个而已的。哇，两个啊！不行啊！你其实是想拉低平均的，对不对？你拉低平均值，校长啊，对不对？校长，我多赔你40个嘛，好不好？最好赚钻石的，你居然不赚、啊！你新同学记得要加油啊！我就差那个一点点的。好，那我来算一下我自己平均是多少了啊？80加1，有一个拉低平均的，拍谁？好平哦，除以8，哎对耶，97.5，那就100啦，97就好 ，OK。97不吉利的，97不吉利吗？97是什么？98才是吧？98。哎呀呀呀！啊，那个彩票还没买的，记得买啊！
啊、哦，其实已经过十点了。对，哎，快跑！可以点，可以点的，可以点的，点啦！点到点到。对啊，三号要连装了，三号要连哪里啊？上面。我帮你点了，三号要连装，不可能。四号，四号超多颗，太换了吧？耶耶，超多次。这次是不是有人没买啊？有吗？有吗？哦哦，有有。三号要连装了。没有啊，四号啦，四号啦，十六啊，没有啊，没有啊，哎，三箱装不下了哎、欸，我又需要一箱了嘛，你要两个箱子了，校长，哎、欸、哇哇，又共估哦，好啊，这次共估有点久哎、欸，三个礼拜喽，哇，我是觉得中的人就要发一下了啦，真的要发了，真的要发了，哇，下礼拜我们要请假、啊。可是请假你们几率也不会变高啊，对不对？只是顶多就有可能会共估的几率提高，对吧、啊？就共再共一次，再共一期可以继续那个，要么就我中这样，要么就我中吧。耶、yeah ，一个月、欸、班长要先来点名，班长要先来点名。然后杰克没到。哈哈哈哈哈！又打团耶！小雨、阿旺、好班、校长，大家都到了，也没点到我。哦，你霸凌同学啊！我们有请校长说话啊！喵，校长。猫，那一只是校长吗？猫，猫。好了，今天的。搜查课程啊，其实有点小意外，不过没关系啦，大家开心就好。小意外，还顶我哎、欸！总共有几种啊？对啊，总共几种哦、喔？我来看一下、喔、啊，我蛮好奇的。有什么没打到的吗？就是你这样看下来，我连不该打的都打了。我也是啊，毒蜘蛛哦哦，僵尸蛛不受。可是我刚刚打一堆都没有哎、欸，僵尸很多，僵尸的猪不兽，僵尸猪人跟猪不兽不一样，是四条的那个，对对，僵尸版的，那个要把它带来主世界，它才会变。搞错了，我搞错了，没事。那都蛮难的。哦，还有三种，一种是钓鱼，钓鱼有了吗？对，一种是野外沙漠宝箱啊，这个就真的难了，这不好找。对。还有一个是野外的，这个是什么箱？也是野外的箱子，那个那个叫什么？丛林的，丛林的，丛林机的，对，那这也是蛮难找。所以其实熊猫没有哎、欸，为什么？那为什么哈基那个时候要那样子讲？好好奇，故意的吧？我只是好奇，我只要引诱你们。没有，我其实已经喊了一大轮了，但是没有这样。哦，你喊了一大轮哦。很早，我就跟团团提啊，我说哎、欸，熊猫、他就去打呀。然后我就先砍一轮了，然后我有先喂他们啦，他们有先生小孩再死。这样我还砍灯蘑菇鸟。我要砍海龟跟海豚。哎、欸，你蘑菇地形，我那边海龟少一只，是你砍的吗？我那边我去野外砍的，我去野外砍的。好，我有升温了，升温了。这一次的搜查课程，希望能够让大家诶、欸、体验到搜查的乐趣，然后可以找一些特别的东西这样子。嗯，那下一次呢，我们的课程，我有稍微提示一下了哈，就是要看一下我们的村庄。好、嗯。类似观察哈、哦，观察的课程这样子啊，好，好，那就下课了，好、啊，下课了，又滚，耶，好啦，我在想他刚刚说不该杀的也杀，应该是有杀兔子，这样就算了啦，好啦，就这样啦，感谢各位今晚收看，今天青龙高脚到这边啦。等一下好像他们还会加开吧，就哈基跟允月，如果有加开的话我就不关台继续玩，如果没加开的话我就关台啦。好啦，先收各位哦、喔、好啦，感谢各位今晚收看，如果喜欢我的影片帮我点个喜欢，想继续看其他系列帮我点个订阅，我是繁星，我们下次见咯，拜拜。我先看一下他们往下移，有的话我也不知道耶、欸，先看一下哦，有吗？他们等一下有要吗？我不知道哎、欸，先看一下，好像没有哎、欸。好啦，那就这样啦。那明天
中午我们继续日麻吧，大家晚安咯，拜拜。